我从最基础的开始讲起，就说等离子是怎么形成？等离子就是说有多个或者是两个相同磁极的相同的磁场所组成的一个等离子体所组成的。超，你看一下有没有那个视频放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就说就是有很多那个磁场最后有两个相同的两个磁场所组，然后最后组成了一个等离子体。这个我需要找一下，因为那个是在外网上，我需要翻墙。那就算了，不用了。我只是说放一下那个视频的话，让大家更好的理解这个等离子体是怎么组成的。其实怎么说呢？如果说按中国，其实我们中国已经很早有这个科技，只是说我们不是很直观的认识这个科技。其实等离子体就像我们中国的那个八卦一样，一个阴一个阳，一个就相当于一个磁力一个引力，然后最后就形成了一个等离子体，就形成一个圆。可以这么理解。还有就是凯斯先生还提到一个，就是说不同的磁场可以形成不同的物质，也就跟我们中国的那个八卦也扯上一点关系。我们中国的八卦是阴阳形成太极形成太极，然后又有了阴阳还会形成万物。然后我们然后凯斯科技呢是有就是相当于就是说是两个磁场，然后相互就说等离子体是有两个磁场，然后相互吸引就形成了一个等离子体。然后对应的就是说不同的磁场会形成不同的物质。大家看我画这个图，这个是一个等离子体，然后它有不同的磁极，它有不同的磁极，这边是引力，说错了，这边是磁力，下面是引力，形成等离子体以后，它抱圆，你像一阴一阳形成了一个太极，然后等离子体有一个特性，它有一个吸收跟释放的特性，大家可以看啊，磁力，然后磁射线，等离子体的磁射线从这里出来，从这里出来，然后慢慢的回来，然后它有一部分。它有一部分磁力线出去，找到它相同强度的一些物质，然后它又慢慢的携带回来，所以它有一个吸收外界它所需要的一些东西，然后慢慢的带回来，它不断的壮大自己。等离子体它有一个吸收跟释放的一个特性。从磁力端出去，磁力射线，然后找到它跟它相同强度的一些东西，一些它所需要的东西，然后跟着它的磁射线，然后携带着，然后回来，慢慢的增强，它不断的吸收，然后不断的释放，吸收它所需要的，然后释放它所不需要的。然后我们的钢丝也是一样的。我们的钢丝以上，我们的钢丝，
我们的钢丝已经是属于自由的等离子体了，它不受任何束缚了。它也是同样的，它也是同样的有磁力跟引力，有磁力跟引力。所以说你做出钢丝来以后，你放在那里，你不用担心它会是什么变质啊，或者怎么样。有些同学他就会认为他做出钢丝来以后，或者是做出钢丝来，然后放在那里，他会说放上一段时间，它的能量减弱了或者怎么样，其实不存在的。它有那么个特性，就像我刚刚讲，它有一个吸收引力吸收释放它所不需要的，就说它吸收它所需要的一些东西，然后有害的一些东西，它就释放出去了，它就不需要，它就不要。其实就像我看啊。就像也可以比喻为一个，也可以比喻为人，等离子体就是一个人，等离子体就是一个人，他吸你吃进东西去，吸收他说吸收你身体所需要的，然后排出你所不需要的一些东西。钢丝跟。钢丝也是一个等离子体，自由的，它比较自由的等离子体。我们钢丝是怎么来的呢？就是，我们创造了一个条件，我们用纳米板，新板，对不对？然后我们创造了一个条件，创造了一个条件，比如说这个是二氧化碳钢丝，我们是怎么？这个二氧化碳钢丝怎么得来的呢？就是我们创造了一个条件，然后创造了一个条件，然后形成了一个跟二氧化碳相同强度的磁场，然后就会把二氧化碳吸附过来。凯氏新生从纳米从从等离子体纳米开始一直都在讲场。都是一直在讲场这个问题，说钢丝，哎，就是有了有有了，就说小纳朱，米层里面慢慢说就行，不用着急，慢慢说就行。好，就是我想把我表达的意思所表达清楚，可能有点讲的有点急了。放慢节奏，按自己的想法说就行。好，就说打个比方来，就是像我们中国古代的太极，阴阳形成太极生万物，万物，我们中国古代的先人呢是用木火土金水，自己的元素来基本的概括了所有的东西。那木火土金水呢？这些物质它都有自己的磁引力场，也又现在又跳回凯氏科技呢？也是一样的。物质是怎么形成的？物质就是某一个点，然后达到，比如说某个位置，比如说这个位置达到了一个黄金，一个金金的磁金金的磁场磁场强度，然后就会吸附，然后就会达到了一个场达到金的金的磁场强度，然后就会慢慢的就会形成黄金，就是这个意思。它同样的，它，然后我们看一下啊，我讲的是不是有点快了？没有，继续吧。然后纳米，
纳米里面呢，纳米里面也是，怎么说呢？物质也是有很多等离子体所组成的。现在我们所看到的是单一的，然后它有磁力跟引力，它有磁力、引力，然后它的磁射性散发出去，然后吸收它所需要的，然后慢慢的壮大自己，慢慢的壮大自己，然后慢慢的就形成物质。然后不同强度的等离子体，它就会形成不同的物质。物质是怎么形成的呢？物质就是在，就是看大家看这里，就是啊，我画的不是很好，我随便画。就是物质是怎么形成？物质就是这个等离子体的磁射性，然后散发出去，然后慢慢的，然后我们肉眼能观测到，然后它慢慢的就形成了物质。然后大家看一下这里。这是铜原子，就是下面这个，这个是纳米涂层，这个是物质纳米铜，这是物质纳米铜。然后我们创造了一个条件，然后把铜的物质表面打开，把物质的表面打开，然后形成了等离子体，然后漂浮在物质的表面，但不是完全脱离。形成纳米层一层一层的，大家可以看到啊，我画的这个不是很好啊，就像这样慢慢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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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但是它层与层之间，它是它的层与层之间呢，它每一个，你看这是铜原子，这是铜原子，然后铜原子跟铜原子之间呢，它都有自己的磁引力场，磁场跟引力场都有自己的磁引力场，都有自己的磁引力场，然后我们在做的过程当中。我们不是有一个脉冲的过程吗？不是有一个脉冲的过程吗？然后有一个脉冲就是给铜原子定向，给铜原子定向。然后纳米涂层呢，还有一个特性，纳米涂层还有一个特性就是超导跟绝缘。为什么说超导跟绝缘呢？超导，大家看，如果说你在做纳米涂层的过程当中。如果你脉冲过的纳米涂层，它的磁场是有序的，你已经定向，它就不会东跑一下西跑一下的。它如果是你脉冲过的，你看它的磁力也是磁力，相同的磁力都是在一边，然后引力都是在一边的。如果说你没有经过脉冲的纳米涂层，然后可能就是这样的颠倒的磁力，比如说这一个在这边，磁力是在这边，然后另外一个磁力可能就会在这边，或者是引力在这边，磁力也又跑到这边，就说像它的极性会到处，也许可能会在这边，也许也可能会在这边，或者是这边。或者这边，或者这边，或者这边，就说四面都有可能存在，四面都有可能存在。如果说是你通过脉冲了以后，定向了以后，它是很有规律的，它是很有规律的，磁力就是磁力，引力就是引力，是这个样子。我想表达的意思。然后我们做好纳米涂层以后，然后我们就开始做钢丝，不管是什么钢丝，都是通过纳米涂层，跟不同的物质，然后形成一个不同的磁场，然后来创造出钢丝。
然后再创造，然后再创造最刚丝，创造最刚丝，我们统称为自由等离子体，自由等离子体。因为那个时候它已经不是附着在纳米涂层的表面，它已经不是附着在这里了，不是已经不是附着在这里，它已经是脱离出来，脱离出来形，脱离出来成了自由的等离子体，不受任何束缚。我们统称为它叫小太阳，小太阳，因为它本身有了自己的磁引力场，它可以不断的吸收跟释放，然后释放出去它所不需要的，然后它的磁力线出去，然后吸附就是它所需要的东西，然后慢慢的壮大分裂，然后就形成了物质，我们所看到的物质。其实我们所看到的所以肉眼所能看到的一切东西都是由等离子体所组成的，包括我们人本身也是由等离子体所组成的。我们凯斯先生有提到过，我们人所我们每天所需要的能量有20%，20%是通过物质，都是通过物质。通过物质来吸收的，有80%是通过我们人自己的磁场来吸收的。啊，说到这里的话，我想插一点，就是说，可能有很多同学已经发现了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睡铁床跟睡木床是有很大区别的。啊，这个只是我的个人经验啊，这是我的理解啊。那铁床，你睡在铁床上的话啊，你晚上你的肠体散发出去，因为全都是铁制的嘛，它吸收不到啊太多的能量。如果说你睡木头。木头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东西，或者是你做一些钢丝啊，放在家里面，放在你的卧室啊，等等啊，这些摆一些钢丝啊，这些，如果说就可以吸，这个晚上的时候就可以没有受到这个太阳磁场的压制的话，我们人体的磁场散发出去，可以跟钢丝这些相互作用。然后吸收一些能量，然后补给我们人体。那有些时候你们有些时候睡铁床，你会感觉很不舒服，半天才能睡得着。如果说你睡木床，或者是你家里面摆上一些植物啊，之类的，你的磁场就会跟植物相互作用，然后它就会反馈一些东西给你。啊，这是我在这里插一小点。然后大家看这里，还是这幅图。同原子与同原子之间，然后也有长体相互作用，这里它们长体相互作用之间，这里就形成了纳米孔洞，这里就是同原子跟同原子间纳米孔洞，然后这里就是能量的交汇点。如果说我们要增强纳米涂层的磁引力场的强度，我们可以通过啊我们所说的钢丝来增强它的磁引力场强度，就说要加什么钢丝来提高你这个磁引力场的强度啊，这个取决于你用来做什么东西。大家可以看这里，能看得清楚吗？我点的这个点点，
我点这个顶点呢，就是代表说，代表你加进去的不同的钢丝，但是不同的钢丝你加在你纳米图像里面，就会形成，就会形成不同的纳米层里面就会有不同的钢丝，然后它就会增强每一层，你加的那一层里面特定的那一层里面的磁性立场的强度。然后我们就在这个就是纳米孔洞里面，加入了钢丝，然后就形成了一个梯度，然后来形成了一个复合的纳米涂层，形成了一个复合的纳米层。但是在加的过程当中，我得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说你在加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要注意，你这个加的这些东西，比如说你是用来做医疗的，或像镭啊这些就。就不应该放进，因为它是对人体有害的。如果是你是用来做一些什么车载啊、能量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东西的话，你就可以加点这些东西进去，然后形成一个复合的纳米涂层，然后形成一个梯度，让它在纳米涂层里面就有了一个，怎么说呢？在纳米涂层就有了一个梯度，就有了一个落差。墙体的，就是说，强度的落差，然后这个高一点，这个低，这个这个呃这个，我这样，这个最高，这个低一点，这个再低一点，这个也再低一点，然后就形成了一个落差，这样。这样，它不就形成了一个落差？因为要有，因为怎么说呢？为什么会有这个落差？因为要有高低，要有高低，它才会产生流动。要有高低，它才会产生流动。如果说，你想要这个，场强一点的话，流动性强一点的话，你可以像这样，这个是最强的，这个是最低的，从最高的流向最低的，一个就像瀑布一样，从这咵掉下来，这样相对来说会，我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就是说我在做这个，就说。在创造磁引力场的时候，就我们创造两个磁引力场，要形成流动，像刚刚上面我说的这个，慢慢的这种会相对来说会比较平稳一点，让它一节就像下台阶一样，一阶一阶的往下走。但是这里的话，落差太大，落差很流动性很快，从这里咵就掉下来了，从这里咵就掉下来了啊！这里是最强的，这里是最低的，这个是纳米涂层，这个是纳米涂层。纳米涂层完了以后，然后我们现在到讲线圈了。然后大家能看到我画的这个图吗？我再搞一下。现在您应该能看得清楚了。这样全部看到了。大家看，这里是我画的这个就是代表纳米铜。现在他画，在做之前就造成这个样子，在做之前就造成这个样子。为什么要造成这个样子呢？大家看这里。我不会太说，我不会，我不会太会说。我就用画图。大家能看得清楚吗？可以，挺好的。
大家看，这是一个等离子体，这也是一个等离子体，这也是个等离子体，这也是一个，这也是一个。然后它的长体是长体的流向是怎么样的呢？从这里，然后进入，然后再从这里出来，然后再进入，然后再出来，然后再进入，再出来，再进入，再出来，然后再出来，进入出来，像这个样子的开始形成。开始形成，我看是在哪一期教学里面就说到这个，就说线圈为什么要绕成弹簧的，就是因为它的流向。从磁力出来以后，他找到他所需要的东西，然后又携带着回来，又携带着回来。所以说，他就会从磁力出去，然后找到他所需要的，然后回来。然后等离子体跟等离子体之间，它会有一个相互作用。它会有一个相互作用，长体之间相互作用。你看，它从磁力出来，然后跟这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以后，它又从这个磁力又出来，然后又回来，然后这样呢，因为它磁力出去，找到它相同强度的等离子体，它相同强度的，它就会携带回来。然后等离子体跟等离子之间呢，就像这样，这个强度强一点，我就写个大；这个小一点，我就写个小啊。它等离子体跟等离子之间，它也会相互作用，它也会相互作用。就说这个强一点，这个弱一点，但是呢。它有强有弱的，就会形成一个定位，一个相互定位。这也是等离子体的一个特性。它会相互定位，它会相互定位。这里就是这里正中间，正中间这里就是他们两个，就是它两个两个等离子体，两个等离子。两个等离子体的磁场的一个交互体，一个交互体。然后我们这样一个大的，一个小的，然后磁场相互作用，然后这里就是平衡点，这里就是平衡点，然后就会形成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就会形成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这里呢，我插一小点，插一小点。就是说，我们在使用那个钢丝线的时候，在使用钢丝线的时候，其实道理是一样的，道理是一样的，道理是一样的。我们那钢丝线不是一个强的，一个弱的，对不对？然后前面贴一个，后面贴一个，然后你就在中间，这里就是你的冰痛点，这里是你的冰痛点。然后通过这两个等离子体。通过这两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然后平衡你的冰痛点，平衡你的冰痛点，然后就平衡你的冰痛点，然后就你就不疼了，你就不疼了。就通过两个等离子体，通过一个强一个弱的一个等离子体，然后两个相互作用，然后你刚好在这个两个等离子体的正中间，两个等离子体的磁场间的交互点，这里平衡点这里。然后就通过这两个等离子体，然后平衡了你的身体，然后你就不疼了，就是这个道理。我看分享一个图吧。
跑到哪里去了？小伟，你的视频好像卡了。啊，我的视频卡了吗？现在没有变化，似乎卡了。没有没有，我再找一下图片。那超，你能不能帮我找一下？好，我就不找了。就是那个图，就是那个图啊。哎，算了，我自己画得了。是虚拟单元还是哪张？就是说讲这个讲线圈的项圈的，讲线圈的这个绕法的这个，它有一个这个两个旋嘛，两个旋，一个是逆时针的，一个是顺时针的那个。你可以先画，我找一下，看看。是这里吗？哎，我记得我有的，跑哪里去了？不是这个，不是这个，就是辨别线圈的方向的，那。就是。他画的两个旋，一个逆时针，一个顺时针，然后开始先生不是说，哎，也差不多，算了，怎么？我是刚刚讲到哪里了？为什么线圈？为什么弹簧要？为什么要是弹簧的呢？就是像这样，从这里进来，然后又从这里回去，就像刚刚的这个头，刚刚的这个头，等离子相互作用，它从磁力出来，然后又从另外一个引力回去，然后就串联起来，串联起来就像这样一样，就像这一样，然后就串联起来。辨别弹簧这个传导方向有一个方法，开始现在说的是那个右手法，大家看能看到我的手吗？是这个样子的，然后出来。这样的缠绕法，这样绕，这样出来的，以右手逆时针，右手为逆时针，以右手法来辨别，然后线圈的圈数呢？线圈的圈数呢？你看这里，你看大家看这里啊，一圈就相当于一个等离子体，一圈就相当于一个等离子体，然后2圈、3圈、4圈、5圈、6圈，然后我们新生用的是以九为基础，
看不见。19，19，19为基数，为什么是九呢？因为九是数字级，数字级是最大，九。大家看，大签呢144，新生在教材当中已经说过了，大签呢为144，小签呢为81。小签就是引力，144，大签为引力。好，大家看这个图。线圈，这个是大线圈，外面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我，画的线圈，大线圈红色的这个是为红色的，这个是外圈的大圈，这个为大圈，然后内径是13毫米，然后小圈，大圈的小圈呢是8毫米，内径是8毫米，然后弹簧绕成什么样了？就这个样子。你算好，你要绕多少圈，然后小内径里面的你也跟上面的圈数是一样的，圈数是一样的。大圈跟内圈的圈数是一样的。小圈也是一样的啊！你计算好，你要绕多少圈？然后内的引力的也是同样的，下面的这个是内圈。上面的是大圈，圈数是一样的，小圈，引力圈。外面这个为大圈，里面这个为小圈，就引力跟磁力。但是呢，引力当中也有磁力跟引力。大家看这里，就昨天晚上说到这里，然后前面也介绍了那么多，等离子体是怎么形成的，然后钢丝它有什么特性，然后纳米也介绍了，就说。再说一下，你在做纳米图像的过程当中，就是说你要什么强度的，
等离子什么强度的那个纳米涂层，你要加些什么元素在里面，你就做完第二步以后，做完第二步后，在熏蒸的过程当中，在熏蒸的过程当中，你就可以添加你所想要加的元素在里面了。然后你买熏蒸颜色，你再放一样东西，你熏蒸一次，熏蒸完一次，然后你再放一样东西，就会形成不同的纳米涂层，不同强度的纳米涂层，就形成，那你熏蒸买熏蒸一次加一样，熏蒸一次加一样，买熏蒸一次加一样，就会形成不同的，就是复合的纳米涂层。然后大家看这个线圈，我现在来讲线圈了。大家看这个线圈，里面为引力，里面为引力。为什么为引力呢？外面为磁力，外面则为磁力。我是这么理解的哈，我是这么理解的。因为新生所教的等离子体科技是从等离子体层面来理解的，等离子体层面来理解的。新生在教的时候是把这个线圈比喻为成一个地球，比喻成一个地球。我的理解是怎么理解呢？新生，我的理解是怎么理解呢？我的意思呢，就是说，里面这个，我重新找个笔。那我用个绿色的笔，画一下。里面的这个线圈，里面这个线圈呢，也是一个等离子体，它也有磁力跟引力，磁力跟引力。然后外面有，哎，因为我用黑色的画这个圈，外面这个大圈呢，也是有磁力跟引力，磁力跟引力。然后我们又再跳跃一下，再跳跃一下，希望大家能跟得上。跳跃一下，大家看这里，这里引力圈，我们看出了一个等离子体，看出了一个等离子体，然后我们就在做纳米的过程当中，在做纳米的过程当中，是不是？这种纳米的过程当中，你就每新增一次，每新增一次，在纳米孔洞里面，你在新增的过程当中，你加入了不同的元素，然后你的纳米孔洞里面就会有不同元素的磁场强度。比如说你加塑料啊，得到氢的磁场强度，氢的磁场强度，你或者你加点镭啊，有铝的磁场强度，或者加点其他什么东西，是不是？就有了复合纳米磁场。我们在纳米涂层里面，从最开始的第一步，纳米涂层就开始为我们以后，为我们最后的车载单元做准备了，为最后的车载单元做准备了。做纳米涂层就里面已经开始涂层了，已经开始加元素了，在纳米孔洞里面，在纳米孔洞里面加入不同的元素强度，然后在纳米涂层里面，纳米涂层里我们就已经形成了一个复合的磁场强度，复合的磁场强度，形成了一个复合的磁场强度。现在又跳来这里。然后大圈跟小圈，你在做的时候已经有复合的纳米涂层，复合的纳米涂层。那层与层之间，它与层之间，它也有磁力跟引力。我们不是把它看作也是一个纳米，它是一个等离子体嘛，等离子体嘛，它里面有磁力，也有引力，磁力也有引力，然后它是双层的，它是双层双层的，它是双层线圈，它是双层线圈，里面有小圈圈，小圈圈跟大圈圈，
里面有小圈圈跟大圈圈，大圈小圈圈跟大圈圈，大圈圈。好，纳米涂层里面已经有了负荷的纳米涂层。然后你看，磁力圈里面的纳米涂层也有了负荷的纳米涂层，引力圈里面也有负荷的纳米涂层。然后我们就会形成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我也跳到这里了。好，绿色的这个星圈里面，引力圈，我们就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做好以后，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做好以后，我们是不是还有钢丝材料？我们可以通过钢丝材料。通过钢丝材料，然后对纳米涂层进行涂层，我们又来涂层一回，但是在涂层的过程当中呢，你是不是要考虑一个？你看。这里跟这里，内圈跟外圈，它是连接在一起的。我们在做的时候，这是放在啊放啊，在烧碱溶液的，在烧啊，就是在做纳米涂层的那个环境里面，我们对整个圈圈都进行了不同元素的纳米涂层，然后。我们现在又给线圈重新来涂层一回，我们用我们所做的钢丝，我这个 CO 啊，二氧化碳啊 ，CH3 啊，是不是？像有些老师他会做穿啊、刀啊等等之类的一些东西。就可以往里面塞了，根据钢丝的本身的强度，我在这里又插一下，钢丝的磁场的强度是根据钢丝的 pH 值来决定的，是根据钢丝的那个 pH 值来决定钢丝的那个磁引力场的强度的，但是这个又会扯到一些东西，这个是钢丝，就是说你在做纳米的过程当中，你纳米做好以后，然后再做钢丝，但是在做钢丝的过程当中，它有两种选择，一种是自来水，一种是蒸馏水。自来水跟蒸馏水所做出来的钢丝，它的 pH 值它都不一样。大家可以看一下。pH 值越高，就是引力。pH 值越高成碱性，就是引力。pH 值越低成酸性，就是磁力。然后你钢丝做出来以后，然后你再去测它的 pH 值，来看一下它是引力啊，它是属于引力大还是磁力大？但是在做钢丝的过程当中，就像我刚刚说的，有一个。自来水跟蒸馏水两种液体，
自来水是没有经过任何处理的，自来水是没有经过任何处理的，它里面含很多矿物质，所以你做出来的钢丝，它的 pH 值，它都不一样，因为它是复合。因为你钢丝做出来以后，它会跟水自来水里面的那些矿物质进行长期进行交付，你做出来的钢丝，所以它的 pH 值都不一样。如果说你用纯净水做的话，纯净水里面没有那些矿物质，没有那些矿物质，所以做出来的钢丝它的 pH 值跟用自来水做出来的 pH 值它都不一样的。还要考虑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地理的关系，比如说我们云南跟深圳，它的自来水的 pH 值它不一样 ，pH 值不一样。因此，就说不同的地方，就是不同的环境，它导致了自来水它的矿物质成分它都不一样，所以不同地方的自来水所做出来的钢丝，它的 pH 值它是不一样的。这个是我经过，这是我做过实验测试过的。还有就是大家在测 pH 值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温度的问题。在同温度的条件下，在常温的条件下，哎呀，怎么说呢？就是说，你在测 pH 值的时候，就说，你把钢丝液体倒出来以后，尽量不要让它不要让太阳暴晒，不要把那个水温升高，那之类的。如果说你水温升高，你现在测的跟等一下测的，它的 pH 值是不一样的。它的水温也会影响 pH 值的高低。你测的时候可能有的时候测不准，它测的就不是很准确。到时候你测不准确，到时候你在制作的过程当中，就说你在给线圈涂层的过程当中，线圈涂层的过程当中，就可能会有一些误差之类的，就会导致你这个会有误差，有了误差以后，就说你所预先想好的那个梯度，可能就会出现问题，还有就是你可以通过控制你所放的那个钢丝的量，来调整梯度，或者是复合的钢丝来调整梯度，单一的跟复合的，它的磁场强度肯定是不一样的。刚刚说的自来水里面有不同的矿物质，它所做出来的钢丝，自来水跟纯净水做出来的钢丝，它的磁场强度它也是有差异的，所以在做一个线圈的图层的时候，就有很多很多的小细节，就决定了你这个线圈做的怎么样。凯斯先生，怎么理解这个线圈呢？凯斯先生是这样，是用地球做比喻这个线圈的，他还说到了一个凯若琳核心，就是说，我的理解呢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说，我们地球内部可能有其他的一些东西，它形成了一个场体，就像这个线圈一样，这个就是个地球，这个就是地球，这个呢就是地球内部，里面这个线圈呢就是地球内部，里面这个线圈就是地球内部，地球内部有，就说我认为我感觉了嘛啊。我按凯斯先生那种说法来说，就是地球中心它有一个磁引力场等离子体，然后跟
跟地层当中的不同矿物质啊，这些等等什么天然气啊、煤啊，乱七八糟的，又形成了一个强大的，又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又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内部的等离子体跟外部的等离子体，就是里边的等离子体跟外面的等离子体，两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以后，又形成了一个整体的大等离子体，形成了一个大整体的大等离子体，然后既有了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那个大气层。大家坐飞机的时候也从窗户里面也能看到，其实天上什么东西都没有，就是一些气体，就是一些气体，二氧化碳气体，白白的云飘啊飘，其实啥都没有，但是也不能说它啥都没有，它有那个磁场在那里，磁场在那里，它有大气层就是我们所说的等离子体的那个磁场。如果说外太空有什么东西要进入地球的话，首先第一接触的是大气层，首先第一接触的是大气层，就像凯斯先生，就有点像凯斯先生所说的那个地球系统那种感觉，就是一个防护罩。我们有个防护罩在外面保护着，如果外面有什么东西进来，第一首先接触的就是个防护罩。其实立柱系统呢，就是也是相当于我们刚刚解释的这个，也就是相当于我们在创造一个很强大的等离子体，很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他们就有了保护层，就像地球一样，有了大气层。它达到一定强度的时候，它外界的东西，它就物质，外界的一些物质的东西，它就进不来。就像地球的大气层一样，外面的小行星要进来，首先要通过大气层。它还没进来的时候，这大气层里面就已经燃烧完了，就已经摩擦，这样跟大气层摩擦已经消耗完了，进不来，或者是直接就弹走。这个就是我理解的这个，开始先生讲的那个立柱系统，就是一个保护罩，其他东西进不来，是因为我们创造了一个很强大的等离子体，形成了一个大气层，保护着我们。其实这个线圈呢，你像刚刚说的，里面有一个等离子体，外面也有一个等离子体。然后里面的等离子体跟外面的等离子体相互作用，然后线圈，然后线圈就说，就说线圈线圈线圈，外面的，应该能看得到，线圈里面分大线圈跟小线圈。就说引力跟磁力，它也有引力跟磁力，也相当于一个等离子体。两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然后又会形成一个整体的大的等离子体。然后中间呢，就相当于，像开始形成的凯洛，中间就是凯洛琳核心。如果我说的有什么不对的地方啊，希望大家理解啊，因为怎么说呢，我也是属于学习阶段，大家互相学习，互相讨论。纳米层跟纳米层之间就产生了梯度，然后你再给线圈涂层的时候，给线圈涂层的内圈跟外圈，引力圈跟磁力圈，你也给它有一个梯度，你也给它有一个梯度，纳米涂层也有梯度，线圈与线圈之间也有梯度，对不对？就会形成更强，很，
就是像地球一样有复合的材料在里面，复合的材料里面，我们这里讲的是复合的磁引力场，复合的磁场在里面形成了一个更大的磁引力场。我说的是不是有点绕啊？然后大家看这里最后一幅图，我讲什么理论啊那些啊、哦，我讲的不太清楚，我就是讲我自己理解的一些东西。大家看这里，大家看这里，你看这里也是一个，这里就是这里上面跟下面这两个圈圈，就是我刚刚画的这个圈圈，啊、哦，忘记讲一点。为什么我们的圈圈？超昨天晚上不是，我不是讲到一个问题，刚刚讲到线圈的走向那里就卡带了吗？我就脑袋空白了，就不讲下去了。昨天晚上确实有点紧张，不知道讲什么。我画一个图，让大家更直观的了解。这个线圈为什么要这样走？哎呀，身上太多汗了。大家看这里，这也是一个等离子体，我们把这里磁力，这里为引力，然后我们这里也是一直标为。磁力，认为引力，就像这个一样，只是说两个等离子体重叠在一起而已。它从那个线圈呢，它的走向呢，其实是一样的，它从磁力出来，然后跟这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从这个磁力出来回去，然后又从引力出来，然后又回去，就形成了一个两个等离子体就形成了一个八字环，形成了一个八字环。就形成了一个八字环，其实就是有点像这个样子，这里出来，有点像这个样子。这里是一个等离子体，这里也是一个等离子体，它两个长期相互作用。它的走向就是这样子。它的走向就像这个样子，引力从引力这里进来，引力顺着走到这里。然后又走内圈的引力，
引力走完，引力走完之后，然后再磁力走完，然后走引力。磁力走完，然后走引力，走引力。走。走引力。引力走完，引力走完，然后走磁力。对啊，不是，说错了。那个是磁力走完，然后走引力，走，好，走，从这里出来，就是啊，简单说白了一点就是，简单说了就是一个等离子体，一个等离子，一个磁场，一个磁场的一个走向，一个磁场的一个走向，磁力引力。我刚刚不是说了吗？里面也是一个等离子体，外面也是一个等离子体，然后两个等离子体相互作用，然后形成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形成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其实就是一个单个一大个的一个等离子体的一个走向，磁力走完，然后走引力。然后我们说这个图，然后你说你在做的过程当中，刚刚说这个，这两个我打叉叉，这两个地方，纳米图层与纳米图层之间，纳米图层，我们就有了一个复合的纳米图层。复合的纳米图层，然后我们再做了一个钢丝图层，然后里面这个等离子体跟外面这个等离子体，对，它就有一个磁场差，它就会形成一个流动，有差异才有流动嘛，有差异才有流动，它就形成了一个流动，有一个高一个低，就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上面形成了一个强大的等离子体，然后下面你在钢丝，你在制作纳米图层的过程当中，比如说你这里放了四种元素，你可以放三种元素，或者是两种元素，也是同样的。钢丝图层的时候，你也是一样的，里面的线圈，里面的等离子体跟外面的等离子体，你也给它有一个磁场差，然后上面这个大等离子体跟下面这个大等离子体，你也给它有一个磁场差，就是我们所谓的梯度，你可以控制钢丝啊，或者是种类啊这些来调节你所想要的梯度，然后最后我们又形成了一个很强大的等离子体。这个就是怎么说呢？车载单元就相当于那个怎么说呢？就相当于一个飞船的前身。我们也是同样的，也是创造一个很强大的等离子体，跟地球相互作用，然后就扯到一个。然后现在我们又扯到了一个磁铁的这个极性的问题，那同性相斥，异性相吸，同性相斥，异性相吸，我们就可以，增大。我们现在是在地球上，地球的表面，我们是在地球的表面。是引力是比较强，引力是比较强的。然后我们创造了这个等离子体，
因为磁力跟引力它是同时存在的，它是同时存在的。你有多大引力，它就有多大磁力。如果说你的磁力大于引力，你的磁力大于引力，你的这个你就形成不了这个磁场的条件。所以一般情况下都是引力，都是引力。引力大于磁力的，你在增大引力的时候，你在增大引力的时候，但是磁力同时跟着增大。这些就是怎么说呢？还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啊，我嘴有点笨，大家不要介意啊。我直接里面，然后就是说，我们也创造了一个很大的、很强的等离子体，很强的等离子体，然后跟地球相互作用，跟地球相互作用，跟地球相互作用。然后我们把这个车载就装在车上，然后装车载的时候，我们是放在车的。我就随便意思一下吧，我这个画工真的是很糟糕，就是放在车子的正中间，放在车子的正中间，放在车子的正中间，用我们所创造的这个等离子体所包裹，然后包裹整个车辆，包裹整个车辆，然后通过这个等离子体。然后跟地球相互作用，跟地球相互作用，然后减轻阻力，减轻阻力，就达到了一个，就可以达到一些什么省油啊，或者提速啊，一些效果。超，我讲完了。好的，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大家有什么问题吗？那我有个问题，你说把这个单元放在汽车中间，那你是怎么连接的呢？连接它的点火器还是什么部分呢？怎么说呢？其实不用连接的，我们所创造的就是一个等离子体，直接跟地球相互作用。你连接的话，其实就是说，我怎么连接？我是正极零电瓶，负极连在汽车上，就是通过电瓶跟单元相互作用。然后把汽车纳米化了，这样相对来说会更好一点。我是这样连接的，然后也有其他人有不同的连接方式。小静老师啊，他是东晃一下西晃一下做实验，做了好多好多实验，我都不记得他是用多少种方式来做这个实验。才有现在的效果。你刚才说，它就是车载单元，它磁力场跟引力场是相当于是相等的。那么既然它相等，那么你怎么能创造出一个就是让这个汽车相当于有一些悬浮的那个场出来呢？从你再重新说一下，我没听清楚。你刚才说这个车载单元它的磁力场跟引力场是接近的，也就是说相等的。那这么一个相等的场放在车上，你怎么能让它这个变轻，让它变轻呢？我理解是你必须要有个比较强的磁力场，才能让这个车比较轻一些。
它把它相当于有一些悬浮。超，这个等离子体你应该比我懂。等离子体它磁力跟引力它是同时存在的。就像怎么说呢？如果说我就打个比方嘛，就说磁力比引力大，磁力比引力大，然后引力吸，它就说它的等离子体所形成的基本条件，所形成的基本条件就是相同强度的常体，相同强度的一个引力或者是磁力，对不对？它才能形成一个整体。如果说你磁力大于引力，磁力大于引力，它就无法形成一个等离子体了，因为磁力跟引力是同时存在的。就像这个，就像中国，但是如果说你要让它悬浮，那你相当于你得把它的这个引力给拨开。然后像让磁力给释放出来，然后那个时候它磁力能够大一些，所以说它能像有一些悬浮的效果出来。就如果说它一直是平衡的，那为什么一个平衡的东西能让这个汽车这个变轻呢？我回答一下这问题。刚才我听懂了，那个小叔的意思是说，这个车载能量单元它是一个整体的等离子体，它和地球的这个等离子体它相互作用，它这个同心相斥和磁铁要同心相斥，它和地球的磁场是一样的，它就会形成一个同心相斥，相斥原理它就会那个咱们说那个就有那个悬浮那个力了嘛。啊，对对对，我就这意思。啊，对，你没表达清楚，但是我听明白了。好的，其他人还有什么问题吗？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可以提出来，大家相互讨论一下，相互学习。芝麻涂砖枪提了一个问题，他说的汽车单元对那个负载有没有要求？没有吧。我也是这么认为的，是地球的磁场和这个汽车这个单元这个磁场，它在互相排斥，它所以说它会有这个漂浮飞升的这个力。对对，新生也是利用这个磁力的问题，创造一个很强的等离子体，然后跟地球相互作用，然后达到一个飞升的效果。然后我们新生的说的是用很多的等离子体，然后组成星体组合，然后达到一个飞升的效果。
我们不用飞升，就汽车飘起来就 OK 了。能做到这个程度已经算不错了。新生所说的飞船，飞升也是通过反应器，反应器其实就是也就是一个等离子体，也就是线圈的前身，线圈的前身，它的每一个反应器，每一个反应器都是一个等离子体嘛，它通过不同的钢丝，对不对？它通过不同的钢丝。形成了更大的等离子体，形成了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然后形成这个更大的等离子，它跟地球相互作用，啊，来达到一个飞升的效果。如果说你创造了这个等离子体，创造了这个等离子体，引力大于地球的引力，可能就会出现飞升的效果，或者是比地球更大，那直接飞出去了。然后来控制这些反应器，来调整飞船的牵引力场。我好像听明白一点了。啊，我说的不是很好，口才不行啊。表达能力不是很好。以后多练练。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可以说出来，大家一起讨论一下。听到吗？我是 Villa， 听到吗？听到。你们测过百公里耗油量吗？百公里油耗吗？对，对的。这个我问一下小军老师，我不知道。让小伟老师给你们解答。他开车开的比较溜，我才学出来，我都不敢开。让他跟你们说。我们测试我们的车，比亚迪的汽车1.5的手动挡。平时在城市里面开呢，没装的时候要10个油，甚至到11个油左右，就是百公里油耗嘛，市区纯市区的。现在经过了这两年时间的不断的升级换代，现在已经在市区达到6个油左右，最多6.5个油。好的，谢谢。还有就是汽车的尾气排放基本上就是为零，大概为零吧，因为我们有些朋友去测过它的尾气，它的排放已经基本上达到零排放，然后我们自己的车也自己测过，就是驾小电车上面猛踩油空转。我在后面吸尾气，就像一个热的吹风机一样，什么味道都没有。这是我们达到的效果。还有开车的时候那种顺畅度提高，这种加速路动力提升，就是这个样子。那你自己是驾驶员，你坐在这个装置旁边有什么感觉呢？就是非常轻松，非常怎么说呢？就是我朋友有一部30万的车，他的是 SUV， 我们的是小型 SUV， 他们开起来的感觉还是觉得我们的舒适度已经跟他30万的车还要好。我自我感觉虽然没有什么检测数据，就是开起来的那个流畅，还有这种轻松的感觉，还有你开长途的话，开有装置在上面的车子呢，不那么容易困。
就是这个样子。哦，好的，您是已经装了多少，两年吗？一两年？装了两年半。就是不是，就是我们研究了一个装置有什么改进，然后再装拆，把旧的拆下来，又放改进的上去，哎，有一点点提高，然后再改进，又放上去，又有一点提高。它的提高是一个很缓慢的过程，经过时间的演变，它就跟之前的那个最早的那个装置有一个质，才有这个质变。哦，好的，明白。这边有个问题，小初，你能简单的说一下车载单元跟能量单元之间的区别吗？好像没多大区别，都是磁引力场。那原理肯定都是这样子，但是就是说能量单元只多了一个线圈而已，就是说多了一个等离子体，然后通过纳米的转换，纳米先生不是说过是一个金火库吗？要看你怎么玩它，然后你把纳米里面的能量导出来，然后转换成交流电，然后就形成了一个节能的效果。你觉得呢？好，我觉得还是有一些这个不一样，就不从具体结构来说，从大的范围来说，我画个图，也许不对，但我说一下我的想法。你像这个能量单元的话，那我这边，这边是能量单元，然后它有三层结构吧，然后它连接着电网，然后它是跟电网怎么互动呢？它有这个磁引力场，然后是当它连接电网，这个电网这边有个负载的时候，它通过这个负载呢，相当于一个，就对这电网来说，它是一个磁力的，我们就用 magnetic 就是 M 来表示。然后这个当有负载的时候呢，这个磁力场它的，我的磁力单元就是能量单元，它的引力场就跟它的磁力场相互连接了。不对，这个说错了，就是当它有负载的负载，它是一个 gravitational， 就是说它是一直在吸那部分能量，然后这个能量单元它就是把一部分能量就是磁力场给送出去，送给它，然后因为它这个能量单元它这个磁力场送出去之后，它要平衡，就是它的引力场就比本来它是磁引力场是平衡的，但是现在因为磁力场的一部分跟负载关联上之后，那它就会从它的引力场就比较大了，那它就会从环境中去吸收那部分能量，然后那部分吸收能量呢又转化成这个磁力场，然后就这种八字结构，就相当于在它的作用过程中，它的磁力场因为跟负载相关联，所以说它磁力场相当于香蕉皮一样被剥开了一部分，导致了它磁力场小于引力场，所以说它一直能够从环境中去吸收那部分的能量。然后对于车载单元，然后我的理解里面会是这样子，这么一个这个双层结构，当跟汽车相连接的时候，然后它是汽车里面，比如说跟发动机连接，或者说跟它的电瓶连接，然后那个电瓶呢？这个电瓶它实际上不是一个负载，然后它相当于是一个磁力场供给，然后供给之后给这个车载单元，然后所以说它连接的是车载单元的这个引力场，然后供给之后因为它引力场跟它连接上了，所以说它这个时候它引力场会小于
会小于它原来的磁力场，就是说它的那些场体因为在这种关联上之后，它引力场相当于被剥掉一部分，所以说它的磁力场反而会大，所以说它会形成一个比较，就是那部分能量会外排，就是往外排放出来，形成一个罩子，然后罩着整个汽车。所以这里面在我的理解里就变成了，你像这个能量单元，它是从环境中去吸收那部分能量然后来供给的，它这个引力的效应会比较大一些。然后对于车载单元来说呢，它形成的那个场罩然后罩着车子，所以说它跟地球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距离，然后有一定悬浮效应，然后是它磁力场在起作用。所以我从原理上会觉得它们俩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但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正确，然后也许可以讨论一下，包括它具体是怎么实现的。我觉得这个能量单元跟车载单元其实没多大区别，都是构建一个很大的磁引力场。然后能量单元呢，只是说是能量单元它创造了一个很大的磁引力场，然后通过电容，通过电容的转换成交流电，然后输送给电网，然后又回来嘛，又不是连接电网吗？一头一头供给，一头一头回馈嘛。然后像这样不停的供给回馈，然后慢慢的建立起场来，然后把家里面的那些电线啊等之类的纳米完以后，形成更强大的场。好的，那这个问题就先搁置。就之前小静就是说过，就是他在车载单元上观察到一个现象，就是说他纳米涂层，只有引力端它会出现纳米涂层对这个车子的。那你能解释一下这个效应为什么这样子？为什么它的磁力端没有出现纳米涂层？或者这个问题可能太细节了。刚才李永飞有个问题是车载正负极怎么连接，能再说下吗？小叔你的语音没有开。不好意思啊。你刚刚说什么？就说车载单元的正负极怎么连接是吧？对。车载单元的正极我们是接在车的底盘上，负极接电瓶。电瓶的正极还负极呢？电瓶是负极。电瓶的负极接着车载单元的负极，这样子吗？不是。是车载单元的负极接电瓶的正极。可以。这个我刚刚说的这个是我是啊，小静老师在做实验的时候，我看到他是那么接的，但是后来有没有改的话，我就不知道了，因为他这个他的连接方式总是换来换去的，我也不确定，得问一下他才知道。
因为它的它的车的单元版本更新太快了，最多一个星期它就更新换代了，所以这个连接方式我也不确定。对的，车载单元的连接方式可能很多变，然后，还有个问题，就是你刚才解释它的流动方向，那我这边问题是，我们看到这个黑色的这一圈，就是黑色这两圈，其实是分别是内圈跟外圈的引力场，那为什么引力场它的流向是顺时针呢？因为我们印象里的引力场它是一个逆时针的旋转。你重新说一下，我没听清。是说黑色线圈里面黑色的这个对引力圈，对黑色的引力场。如果我们看这个方向，它是一个顺时针走向，但是我们印象里如果是引力场的话，它应该是个逆时针这个方向才对。你能解释一下吗？好的。我看一下。这个图一般都是从星轴引力，星轴引力，引力走完以后这是磁力，磁力走完然后这有引力。你能说清楚一些吗？小叔，你的语音没开。因为引力，因为引力是吸引，所以顺时针走。引力是顺时针。对。是这样吗？大家可以讨论一下。因为个人的看法不一样，就是我是那么理解的。我是青鸟，我理解引力也是顺时针，就是左手定则。斥力是逆时针，是右手定则。右手定则。相对的。就是开始先生说的那个右手，那个叫什么法？就说不来。右手引力，左手磁力。就是你右手定则，就是你四指握拳嘛。对对对。然后大拇指指的方向，就是那线前进的方向。然后你那个去拧那个螺丝，还有拧瓶盖，
你去看一下，就是他得选定参照物，你选定他螺丝本体啊，还有拧瓶盖瓶子本体啊，都是一样的。啊，我还是觉得凯斯星现在这个左右手的这个识别方式相对来说要好变态一点。对，因为你顺时针逆时针你选定就是本身做参照物的话是一样，你选择从外界看它这个本体的话，你以外界这个本体做参照物，你去看这个物件它就是相反的，所以顺时针和逆时针它必须把参照物选定，然后你就能搞清楚，不然的话你自己就乱套了，所以就是左手右手定则这样的话比较明确一些。好的，还有谁有什么想法吗？或有什么问题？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大家提出来讨论一下，互相学习嘛。涂川江问：车载能量单元需要干丝涂层吗？可以啊，看你自己要多大的指引立场。因为单元素跟多元素它的指引立场强度它是不一样的。如果说你能把车载单元这个等离子体的强度不断的增大，再跟地球的磁引力场相互交互的话，可能效果会更好。就像我原先因为我刚刚讲课说的一样，从你做纳米的时候就开始计划了，你这个纳米涂层的梯度要怎么搞，对不对？你要放什么元素在里面，然后纳米涂层里面也有梯度。然后线圈做好以后，然后你在钢丝你在涂钢丝的过程当中，你也给它有个梯度，对不对？然后线圈与线圈之间这也有个梯度，然后两个线圈上线圈跟下线圈，车载单元不是两个线圈吗？上线圈跟下线圈的那个两个线圈的磁场强度，你再给它有一个梯度，就会形成一个整体的，就会形成一个更大的等离子体的一个磁场差，形成一个更强的流动嘛。这样效果估计可能会更好一点。我有一个问题，那个车载能量单元，咱们说有的用干丝涂层，那么这个干丝涂层，它干丝和这个纳米之间它会产生梯度，但是这个单你咱们说的有各种干丝，这个干丝会不会跟这个驾驶员就是车载单元内部的人，他会不会那个有交互有反应呢？有啊，人也是一个等离子体啊。那问题就来了，如果说你看那个如果说咱们用甲基干丝给它涂成，那你要身上有肿瘤的人，那就那在这个环境这个车里边，它肿瘤会长大。这个你在你选择涂层的时候，如果说有，你可以选择性的涂层，你不一定要非得要放甲基干丝，对不对？你可以放其他东西。啊，明白了。不对，我问一下，为什么会认为它会让人的身体内肿瘤长大呢？
这个我们做过实验的，那个甲基苷是它是那个磁力的，它给肿瘤供能是相当快的，因为我们当年就是涂川江那年在我们家吧，前两年在我们家，我们当时做过一个医疗架子，就是那个前后各6个纳米的，就是那个涂层的新线圈，然后顶上有两个也都我们全部用的新线，结果这个，因为我不是双肾囊肿嘛，而且那段时间就在我在我床头这摆着。就有一段时间我就觉得那个莫名其妙这个囊肿越来越大，到后面就有一次听他们的那个就是讲课嘛，还是群里面他们说的，说这个甲基苷是不能用于那个肿瘤患者，然后我就把那个架子送人了，然后就回头就用了一副那个二氧化碳干湿贴了两晚上，可能那个囊肿当时左右肾这个囊肿都已经有拳头这么大了，两个晚上就消下去了，消的现在也都快摸不着了，反正还一直在，我也没太在意的。我就有个担心呢，就说我们如果那个给车载能量单元那个咱们说呢，那个如果说涂层就用甲基涂层了，你保不住哪天是哪个人开这个车呢？开这个车，万一他身上有囊肿的话，他会，我想他会对这人造成一定的那个身体上造成一定的影响。所以你在弄纳米涂层的时候，就选择性的添加你所想要的钢丝，必定非得要甲基钢丝，对不对？那么多钢丝你非得用甲基啊。对对对，你说的没错，就说以后涂层要注意那甲基，可能那个就说最好能用别的代替，就用别的代替。放点氧化铜不是更好？那就是说为了安全你可以放这个二氧化碳干湿呗。对，氧化铜、锌啊这些，对不对？对人体有益的。你们试过氧化铜干湿吗？氧化铜干湿，对，除了二氧化碳以外，刚刚我们说 CH3 不能，那你们试过氧化铜干湿对吗？氧化铜干湿一直都在用啊。那开着这个带有氧化铜干丝的这种车载单元是什么感觉？我问这个问题的原因是什么，就是我一直没有特别掌握氧化铜干丝的特性，就是当然了，大家都说它可以生肌肉，然后消毒，然后对神经系统也是有安抚作用的，但是你们开车的时候，如果你们用的是这个氧化铜的干丝，你们自己有这种感觉吗？这个问一下小伟老师，他是一把手。这个系统在地球的原理上运作，那它是一个麦克风静音了。没有啥影响。对，你知道吗？就是，因为我曾经用过氧化铜。我也经常用啊。我前段时间烂脚呀，我直接用氧化铜钢丝上体液，直接喷。
蹭那几次一两次就好了，对吗？嗯，差不多。对，我发现用了一个四五天、六天、五六天，反正五六天差不多就好了。那个烂脚。我们这边是有一个邻居的老人，他就是氧化铜的上钉液特别夸张，只是放了两勺左右吧，大概是50毫升就好了。但是后来我发现氧化铜它是一个。我也不知道这个说法对不对的。他说氧化铜是双刃剑，过多使用氧化铜对神经系统是有过度亢奋和伤害作用的。这个说法是对的吗？所以我在想，你们车载单元，你们开着车跑了两年，应该是有感觉的。嗯，我自己的感觉是，如果我把这个氧化铜的干丝贴放在两个手中间，10分钟、5分钟，时间久了，你会非常亢奋。也可能是我的幻觉，所以我就想，在大家的实证里面得到证实。时间不能太久。这个是青鸟吗？是青鸟吗？那对，是我。你用过？你是怎么用的呢？就我把氧化铜干丝放在那个。就健康笔，自己做的健康笔，前端它就是点在哪个地方，特别是对外伤，对就是神经系统啊，外伤引起神经系统漏电嘛，它有肌肉痛啊，然后你用这个氧化铜干丝，它止痛效果比较好。对烫伤效果也比较好，我骑摩托车把排气管烫到大腿。就是用氧化铜钢丝上停液喷，伤口愈合的很快。它主要是形成那个，人体精气神呐、啊，然后用开始科技说法就是普通物质过渡物质和主源物质形成一个整体闭环，它就。不能过度，你要过度的话整体失去平衡。你像西方人他为啥有的总练肌肉啊，氧化铜是这个干丝是肌肉的重要组成部分嘛，他要是练的肌肉块过多的话，那实际上整体呢这个精气神啊就会有点失衡，所以说就比较亢奋。这个青鸟，我刚刚这边稍微有一点那个信号不太好，您是说用止痛笔点到那个患处，然后氧化铜怎么是用氧化铜上清水吗？还是干丝球？氧化铜上清水。你是直接把氧化铜的水涂在皮肤表面吗？不是，我是放在那个干丝笔那个前端。那干丝笔里你是试管的那种止痛笔对吗？对的，没错。就是你把氧化铜的上清水放到这个试管里头，像溶液的形式。你最常用过多长时间？我就想知道氧化铜是不是可以置人于死地，如果长时间用的话，是不是有多危险？之前有网友分享过，他这个用的过量之后会感觉不舒服。他们是怎么样的一个感觉？他们用了多长时间呢？这个得具体给你找一找资料。现在但是还有说法，只要是纳米态的、等离子态的，都不会有太大的伤害在医疗上，所以就不知道是哪一种说法是最对的。说是纳米态的，都不会有太大伤害。纳米态的或等离子态的，但是前一段咱们好像有一个同学说他用铅干丝。是谁说的我可忘了，戴在头上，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把铅干丝戴在头上，当时就会有头晕。
它有个就是整体的你那个保持平衡状态。对，但是你知道，你有的时候你不是病患，你不知道什么怎么量化呢？就是后来我看到的维基百科上面一些分享，说每一天不能超过三次，每次不能超过5到10分钟。但如果超过了会怎么样？就这个铜的能量是非常巨大的。我刚分享的时候，那个邻居的那个老人，他特别夸张，他甚至不是用上清液去喷的，他就是在水里面一盆水里放一点上清液，然后一次性治愈。但是我想这个劲儿太大了，如果真的是在医疗的话，平衡是怎么掌握的？因为我们不是患者，你也不知道他在一个什么状态，对吗？或者你是用肉眼看得出来？对，这个用于医疗的话，你就得找那个中国区的开始基金会，他做医疗的就是小组，他有积累好多病例案例啊，这个你得跟他们联系，找超豪啊，在心小金跟他们联系一下，你把这些病例案例的情况了解了解，再使用的话效果啊安全性更高一些。对，所以怎么引申到这儿呢？就是刚刚说这个车载单元，我们是不是对它这个干涩要有一个明确的界定？比如说氧化铜到了一个什么量？这里面补充一个点，就是刚才说它对人体可能会有影响，但是真正的我们要发现，我们要注意到那些纳米铜线，它是一个能吸收很强的这么一个吸收功能的这么一种存在。当你把C13包括氧化铜给它做一些涂层的时候，它这种它在那边有场的互动，但那些场很大程度上会被纳米铜相当于给限制在它一定的范围里面，也就是说以它为主体在进行互动。那人体加进去之后，它不是相当于把这个纳米铜直接加在人体两侧那样子，它很多还是基于这个车载单元内上面的纳米铜在进行一些能量的交互。所以人体受的影响应该来说会比较小。刚才小伟说，请问车载在地球的原理运作，小伟，你有什么要补充吗？小伟能听到吗？你的麦克风没有声音，现在有了，能听到吗？现在可以。啊，刚才搞了耳机。就是说，车载单元装在车上面，它跟车体，它已经形成了一个等离子体了。它跟地球的磁力强，
交互，不是说你装了这个车载单元就是那个车载单元是一个整体，它整个车它都是一个等值体。通过这种交互，然后把车经过时间的推移，把车就是说把车里面纳米了嘛，就让它慢慢的成为一个层级，就是这些等离子车载等离子单元它的那个引力跟车子里面的金属接触，然后也是产生了一个涡流。那车载单元跟能量单元的区别就是，能量单元是工作在交流电上面的，它所以它需要一个电容。那车载单元呢，它是工作在这个电瓶的直流电的电子的直流电的层面，所以就是通过这种冲击把车成为一体，跟地球交互，然后跟这个环境独立于环境当中。所以你开的时间越长，你的车纳米化越快，然后你的车上面的所有东西都会变，包括你的车漆啊，还有这些车漆好像被你有车漆被刮掉，它里面露出了铁，你过了一段时间它里面也会变成纳米，也会修复你的车漆。的有些车的车漆它用了一段时间它会变色嘛，那我们的车用了两年多，我感觉它的车漆没怎么变，好像越来越亮这种感觉。还有你车上面的音响啊，各种啊，这种连接处啊，都会变得更好。我讲完了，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我想问一下，为啥说车载单元它是工作在直流电的层面的？小伟他说，电瓶都是直流电。那说他工作在直流电的层面上，那跟他车漆变好有什么关系吗？那把车漆纳米化了，它的性能就不一样了吗？那能车载单元的装置它是一个比较强的，它会拉动，它会冲击比较弱的这些铜线啊，这些铁啊，这些钢啊，它会慢慢的冲击让它平衡，所以就可以把船车给纳米化，然后独立于环境当中。就是说它的抗氧化性就更强了。好的，还有什么其他问题吗？
那个能量单元是用到了电容吧？那车载单元没用电容吧？可以用，可以不用，看你自己。要是车载单元，反正我放车上的是没用电容的。我感觉是不是就是它能跟人心那种中子磁场连接之后，它就是把从组员来的过渡能量啊，就是你用在健康方面，它就给你健康方面的能量，然后你要是用在能量单元，它就给你能量，然后你要是用在车载单元上，它就是跟你人心这个磁场中子磁场连接的话，它并不一定说就是变成交流电，它就是因为你安的交流电这个电瓶上，它就给你交流电这个能量，然后你想让这个车漆完整啊，保持原样啊，它是跟你人心这个中子磁场连接，它就是能读取你那个磁场意愿，然后它就给你想要的效果。哦，我是这么理解，就是它那个纳米涂层嘛，它可以吸收你人心的这种磁场，因为人心磁场你要是用开始科技来讲的话，它也是一种数值，那个磁场级别它也是可以测量的，纳米涂层也能吸引，所以说它能让那个车漆纳米化呀，保持原样。我认为是车载能量单元它在车里边，它慢慢的，它的磁层圈在扩大，它无形中在就像大气层一样，在车外面形成了一个磁盾，一个保护场。所以说它的磁漆，它的车的漆和外面的那个就是那个氧化呀什么的，它肯定就没有这个氧光线呀什么那个酸了碱了这氧那个空气中的这些就说可以造成它氧化的东西可以。造成隔绝了，我认为是这样子的，我不知道对不对。是啊是啊，它就是形成整体造成隔绝了，但是它这个控制的效果，由于人呢他这个意愿，他是在物质环境当中，他和他的这个人心这个中子等粒子磁场他有一定的差距，他不能读取或实现你人心这种磁场的效果，但是你进入这种纳米化之后，它就会加强联系，它会把你人心磁场的这种意愿表达的，就是更直接、更快速、更有效一些。如果没有这个纳米涂层，你光用物质连接，它就是从组员能量、过渡能量到物质这个级别之后，它衰减的就比较厉害，所以你就连不上，就是纳米材料。强就强在它比物质级别更能联系你的意愿灵魂，就是连接组员场，就是这意思。我们请小丁老师跟我们解释一下。
小静不在线上。他用我的，用我的。时间太晚了。因为我在这里，我的账号刚刚不知道为啥登不上去，然后被锁了，然后我就用小四的讲要，因为刚刚上来听到你们在这里讲着，然后我大概的补充一下。是什么？开始演才就是听了大家的讨论跟讲，大家应该还没理解这个车载单元到底是在地球上是怎么工作的，它为啥会让车然后变轻，然后让车越来越好开，然后让一张旧的车然后装上系统后它就会变得像新车一样的，不会有那些各种就是之前开着的那种状态的会响，咔哧咔哧的响。大家有明白的吗？咋都不说话呢？大家都把刚才自己理解的说了，然后等着小金你说。刚才因为小苏他，我上来的时候他还在讲，就是讲车载，然后是讲到了定位啊这些。首先我就先来讲一下，能看得到吗？我用小笔画能看得到。可以。然后我讲的时候我会问一下，然后看看大家有什么就是想法之类的，大家回答一下，不然一直讲着大家都没出声。大家看到了吗？看到了。我用绿色的这支笔然后来画了一条线，这条线就是公路，大家对公路应该熟悉吧。这是一，你看，这是车轮，对不对？这是我们普通的车轮。看得到吗？没问题，挺清楚的。这还有一个，这车画不来啊。画不来，怎么这么长？这里是车窗，
这张是一张普通的车。大家有没有发现普通的车轮？就是这张是一张普通的车，然后它这里，它现在是在地球的环境，能看得到吗？可以。大家有没有发现它的这个车轮是这样卸在地上的？对，因为它有重力把这个车轮要压得稍微有点这个压在地上。那大家也知道这是，哎，看得见吗？我画的这个两个小圈，地球的内核心，大家都知道内核心是什么吗？怎么没人回答了？大家把麦克风开一下，这个多交流。对呀，就是我别解释别交流，这种是最好学习的。地球内核心就是指，是通过不断的这种聚变，那个内核的形成的嘛。那个地球的内核就是好像就是说，主流科学认为是一个铁的那个核心嘛。但是就是说好像开始先，如果我也可能是我那个理解错了吧，开始先好像说这个就是他这个核心，也就是凯洛琳核心，开始先好像他好像不是很赞成这个观点，但是我也不说不清楚，我有点但是就是主流的那个说法好像就是说地球的内核是一个铁，那是书里面。我们切不管他，大家说的都对。就是我画的这个为啥画了两个，一个中心然后外面一个缺，就是凯勒林核心解成地球结构，由铁元素构成。那这张车呢，大家再想一下，车大多数由什么构成呢？也是铁呀。那个比较复杂吧，有铁，有铝，有碳纤维，但是就是说那个如果是发动机钢体的话，一般是铸铁。对，那就是说这张携带的车跟以前的车都是从地球的资源里面延伸然后提炼后然后来制造的，这张车所有零件，那它就被地球，因为它都是地球的元素啊，它就被地球紧紧的吸在一起，大家能明白吧？这样讲，可以明白。看，这就是他们的结局，能看到吗？这摄像头可以，你看。他的结局就在这里了，然后我在这里。这是他的结局。能看到吧？可以。可以，这是他们的定位间距。对。那我现在凯勒林核心还是没变，然后这还是同样的一条公路，
这两辆车还是同样的车，但是问题就来了，我在车里面放置了一个等离子体在这里，也是凯勒林核心，现在大家应该很知道它的定位，马上就出来了。当我跟没放过装置的跟放过装置后的区别，它的轮轴跟地面的摩擦力开始转变了，因为它要找到它原有的定位。它现在这一个没装装置，它的定位已经是这样的了。当我装上了装之后，整张车属于等离子状态，然后它就改变了它原有的定位跟原有的运行的这种往前进的运行的这种惯性，它改变了它的轨道的惯性跟它这个轮子的接触面跟摩擦面，然后它就会交付通过两个通过两个等离子体，然后来交付。这样讲大家应该能明白吧？可以明白。看，地球还是地球，对不对？看，能看到吗？可以了。能看到吗？可以。我们地球还是地球，但是车还是这张车，但是现在我们交上了一个大的磁引力场，然后这纸不滑也滑不动。它弹上去了，弹上去了，它自己弹上去了，不用换了，距离都不一样。大家看到了吗？能听到吗？可以听到。那现在你看，原有的这两个，因为所有物质它都有引力场跟磁力场，所有的，所以它被牢牢地吸入在地面上。当我安装了磁引力单元后，它通过它改变了它原有的这种定位跟轨道，就是说就像你的卫星发射到太空一样，你把它发射到这个轨道后，它就改变了它原有的轨道，然后一直在运行它那个轨道，就是说原有的它是在这个是在这一条的这个轨道上来运行，然后这一个它是上来了一点，但这个磁引力场装了车上后，整体的车它就覆盖了这个场，所以你看这两个等离子然后产生了交互后，它就改变了它的原有的定位，这个定位就会被拉大，然后自然的它的在陆地上的摩擦力跟原有的惯性就完全改变了，所以
很多人在使用了这个单元后会感觉他的车变轻了，然后加速感也变强了，然后整体的这些，因为它产生了这个场，这个场覆盖了它车的整体的这个外边界，它就不是像原有的这个没有外边界，它会有一在运行过程中它会有一些阻力，然后在惯性过程中它也会有一些阻力，所以当你装上了这个系统后，你的所有车的所有一切都完全改变了。所以很多人装了我们的车载都反映给我们说它的刹车系统变好了，然后它的离合器，然后包括它的发动机的声音也变了，因为你整体都改变了整个车，那你的车是在使用这个等离子体的能量，就是你在使用第二种能量，因为你之前是烧油嘛，是第一种能量，现在你使用了介入了第二种能量，让你的车获得了第二种能量，那你的车的整体性能马上就提升。所以在很多试了用了我们的单元都说动力提升了很多很多，这只是一点。就是这个单元当第一时间安装在你车上的时候，它已经介入了这个等离子，然后是瞬间的介入后，然后整个环境改变，然后当它装的时间越长，然后它通过交付后，它把整张车开始慢慢的纳米，当纳米后，整张车后，车会变得就像跟新车一样。因为大家都知道车漆是什么，车漆有一个氢，这里还有一个氢，车漆也是属于塑料里面的一种哦。如果大家明白要明白这些原理，所以你怎么去配置这个汽车系统，然后来互动这一个跟这一个，电瓶出来后到高压包，然后到了火花塞，通过这个火花塞进入气缸，在燃烧的时候释放巨量的能量，其实它的热能也是一部分的热量。它的整体车从出来的时候到气缸，然后再到传动轴的一个就是前面那两颗杆那里，汽车它会通过一个转动转为磁力。如果你们仔细去观察你们的汽车，然后去仔细的研究，别忘记了这个气缸是随时保持气态的，它是也是第一个等离子体，再加上你的第二个等离子体，再加上你第三个，一定别忘了你打交道的是等离子体，不是说你看物质的状态，所有东西都是可以看成等离子体，就看你怎么去理解。在气缸的时候，它产生了一个磁引力场，在这里产生了一个磁引力场。大家一定很困惑，这里为啥也会产生，这里也会产生。
其实非常简单，因为气缸你在工作的时候，然后火花塞打进去的时候，然后燃烧汽油的时候，这不是火烧阀吗？火烧阀，别忘了火烧阀。你在进入的那一瞬间，火花塞打进去的时间，它有一个高频率的脉冲，还有最重要的是，你现在车上已经是等离子体，有这个装置在。你的装置的一端是连到变频上的，你已经是在运用这个等离子体去流过整张车的车身，所以为什么整张车会纳米？只要你理解这个原理，是非常简单的，解释起来。当两个磁场后，又相互的交换后，下面又有一个磁场，这个磁场会往上，它就是一个平面的单元跟交叉的单元，就像两个手一样，你只能感觉到一个场体，当你手突然改变方向，你就能创造一个旋转的等离子体，肉眼看不到的。还明白之前先生在教学里面讲的吗？90度。我们是在创造等离子体，等离子体的交互，然后来产生这个场，然后来示范。通过第一个示范它的磁层面，因为它两个场，这个场跟这个场交互后，然后这个场，然后地球的场可以直接介入进去，然后通过单元直接去切磁，就是磁的这个磁盘面。因为大家都知道磁力场跟引力场就像能量单元一样，它有一个磁层面，这是能量单元，对不对？三层大家都知道是这样，但是忽略了这里还有一层，这个磁层面，这个磁层面在这两个的交互的时候，这个磁层面是很大的，很大的一个磁层面，这是很大的一个磁层面，就像飞碟一样，你看它的盘转，这个磁层面，然后你通过它这两个的交互又有这样的一个，所以为啥他说的最早的用线圈系统，用十字线圈来做飞升系统，你就在中心创造了一个隐形的等离子体，你肉眼是看不到它是多么的强大，你何必再连电瓶呢？别忘记你的车的外壳纳米后，它是塑料哦，纳米后它释放的能量直接供应等离子体的这个磁层圈。我不知道我讲这么多大家能不能理解，能不能得到一点启发，能更理解这个车载单元的运作，而不是一味的问这个车载怎么连啊，怎么涂层钢丝啊，然后怎么，最主要是你要明白了整体。你不管是放 CH3 甲基，然后什么铅呀、银呀，什么重金属元素，没有问题啊，完全不影响在人在里面坐着，因为我们人体也是等离子体，这个装置也是等离子体，完全不影响。它该交付的，它已经交付了。为啥他汽车在驾驶的过程中，你时间驾驶的越多，他纳米的层就越多，
它就像能量单元一样，你要接负载后然后才能去纳米，那一样的道理，车载它不用纳米啊，只是说在你启动的时候你通过电池出来的直流电进入火花塞，然后高压扳，然后通过这一连串的一个闪耀的叠火点。什么叫闪耀的叠火点？大家玩过气板应该都知道，你的这个高压包跟这个火花塞，那是一个诱发叠火点，那你这个气缸呢，那就是一个气缸反应器啊，只是你加的是另外一种气体，液态的气体。大家要会转化思维，不是说肉眼看到它是液态的气体你就不能往等离子方面去想，其实你更应该把所有事物看成等离子体，然后这样去交付，这样去运用。那接下来就很简单了，运用这个科技。还有刚才说的，就是说用氧化铜在身上，然后用多了，我没听清楚，因为我账号上不去。就是说，就跟车载一样嘛，它为啥装上了它不纳米？因为它要时间去稳定，去让第二个等离子体慢慢的适应，就是慢慢的开始打开后让这张车来适应这个等离子体，然后来交付，然后慢慢的开始长大。因为它要从外界吸收能量进来，当它吸收了足够的能量，它就开始慢慢的释放，然后慢慢的逐步的去纳米这一些。所以你的车的车漆它会慢慢的，如果是黑色的车你刮了后它又长出黑色的了，因为它去纳米你的整车。别忘了你的整车漆也是有一些塑料的，然后你车里面也有一些塑料，包括你车里面的塑料也会被纳米。所以你玩的很多东西跟第一个跟第二个第三个都有很大的区别。为啥之前先生说你在顶棚上放上30公斤 CH3 我没写 C 个，我只是写了个 H3。 然后后面不是又说你在这里放个二氧化碳，然后不要放氧化铜，在这里放个 CH3， 那大家能理解为啥呢？二氧化碳 CH3， 碳跟碳互相连接，最后称了32，两个氧16加16，那就是32嘛，氧。然后最后称下什么呢？然后最后你就知道这一个，你想你想跟什么玩，你是要走氧化铜向重元素发展，还是要走向轻的元素发展，这在于你理解的这个过程。然后去应用这个装置，因为我们在很多人试，他们给我们的反馈实在太多了，我都记不得很多很多。有的才前脚装上，马上看仪表盘，所有的怠速然后仪表盘全部都改变了，然后马上装上，很多人发动机的声音，然后包括他所有一切都改变了，包括坐在里面的人都感觉安静舒服。别忘了，这不是一张普通的车，你已经纳米了，你在的是等离子环境。这个环境是啥呢？就像你在妈妈的子宫里面，它是一个和平的环境，它是一个舒服的环境。当你人有病的时候，
你进入这辆车后，它会帮你平衡。所以当你有病的时候，很多人我们也收到反馈，就是说他头疼，然后什么哪里不舒服，然后坐在车里面坐上一下，然后下来后，然后就完全好了，然后也不痛了。因为你都已经纳米了，你在这个环境里面已经属于等离子体了。这个等离子体是全范围的覆盖你的身体的每一处，那就像你坐在反应器里面一样，星体反应器里面，你都在这个环境里面了，你还会有什么病痛呢？你完全没病痛啊，因为你的身体的所有你需要的他已经供给你了，你不需要的已经被带走了，带入他了，然后涂层了，他已经把你吸收了，转为他自己该要的，然后又释放你需要的。你还有第四个反应器啊，你的大脑在控制着所有整体，别忘了你的大脑。我们还收到一些更奇怪的，他生气开车的时候，整张车的动力就会说下降，要不就是他的车就会变得不好开，然后提醒他注意，就是注意他的开车这种。我们也收到了这些报告，就是他们反馈给我们的。所以就看你这个线圈里面有啥了。如果你有氧化锌，那它是不是就会连到情感？你有氧化碳，它也连到情感，也是连到人类的情感。那 CH3 氧化铜，它也可以，你也可以用其他的重元素、轻元素都可以，就看你怎么去玩它，跟这个凯洛琳核心，跟车上的整体这个大环境去交付。最后你纳米涂层，整车的真的纳米涂层后，那你就完全把这个装置拿了，你的车都还有这种效果。别忘了纳米涂层是磁力的，那两个磁力碰拢会什么样呢？直接就推开了，引力相吸啊。所以大家在思考的时候，在做这些的时候，就能想到很多。这个车载跟能量单元，它的运行原理也是一样的，几乎都是一样的。它能覆盖，就是你在做的这些过程中，它能覆盖飞升、能源、医疗这些领域，它都能覆盖在里面。因为知识都是连贯的，连接起来的，一叠叠的，它是互相连接的。好了，今天我讲的太多了，耽误大家时间，我只是让大家就是开阔自己的思维，运用等离子体去交付，然后去看周围的一些事物。谢谢大家。好的，已经讲的太多了。就其实我觉得，要是再问下去，我还有好几个问题，那这个晚上就可以不睡觉了。但是，也感谢小静讲这么些。那我们回去这个也是，这个也学习了，然后也自己也正好可以反思一下。那说不定明天或者什么时候，就是。因为今天已经三个小时了，那我们下次的话就是可以再讨论这些东西。因为从这个角度看，车载单元的确给了很不一样的思路。如果要是这个车载单元的底部是用这个铁丝做的纳米线圈，然后再涂上这个，直接涂上氢三，效果是不是更好一些？你可以去试了，然后
教大家。它因为你使用了铁元素，它会跟地球互动的更多一点。小金，我这边有点问题。那既然它能创造上升的，那在什么情况下它能创造一种吸引的力，就把那个车死死的吸在地面上？它改变了定位，它也是在一个轨道上的，它不会说上升很高。你的意思是说想吸引啊？对，吸引。为什么这个等离子体一旦建立之后，它总是往上升呢？它不会往下吸吗？那你增加引力就行了，凯洛琳核心啊，把引力增大呀，然后就打开了。嗯，好像是。如果你把磁力增大呢，那是不是就弱化了？然后就去挤压了，然后就可以释放氢三了。嗯，明白了吧？嗯，如果你真的去打开后，你就能看到亮闪闪的那个东西了。我不知道是弱化。嗯，亮闪闪的那个呀，两个碳啊，你忘了？那个东西我知道。那你说在纳米涂层的表面，干丝涂层表面能看到那个亮闪闪的，就像爆米花一样炸开了，难说有钻石，但是你要怎么去给它弱化，然后压缩它？嗯，你明白？好像有一点。那个东西就是往里面，就是在做的过程中，然后通过压缩。然后直接就像煮水一样，水就哗啦哗啦涨，然后就出现那些东西了。嗯，凯洛琳核心增加磁力，引力自然就打开，其实就是弱化然后打开。你还记得你那个东西吗？你不去增加磁力，你怎么去让它电子振动呢？你要给它弱化呀。增加磁力，你就是把磁力给，就是把引力打，是为了把引力打开，是吗？这逻辑是去挤压它，去挤压它。你看，你不是这里有一个东西，这里有一个东西，这里有个东西。但你不足够啊，你为啥不这里有一个东西呢？嗯，为啥不这里有一个东西呢？嗯，你为啥只做两个呢？你不做这种的呢？是，你不做一盒两盒三盒的呢？是，我意识到这个问题了，就挤压的不够。然后你通过一盒去压第二盒，再压第三盒，那中氢这一个物质会变成啥呢？这个物质会变成什么？嗯，是这样。这样物质就好打开了，管它物质里面有啥了。打开后，那反正你都全部挤着一边，一锤把它砸下去就开了。啊，有些意思，我意识到这个问题了，是。应该明白了，现在就我觉得你应该明白了。对，我这两天已经想这个问题，发现的确是挤压的不够。你这个像一直在玩单层反应器，实际上可以给它做多层结构，这个增强这种挤压。对呀，你看中心那个东西，中心最里面那个东西就是你的那个了物质状态。如果你通过这样的去挤压它，嗯，那你觉得中心那个管它是电子还是什么，你觉得所有能量挤压进去，它会不会就饱了，就是砰饱了，嗯，然后你就可以用了。是，明白。但是你必须要创造两种不同、两种
产体你才能去挤啊，要不就是同一种产体不同的梯度。嗯，最好这个，要不这个都可以，这两个都可以。你刚才说的 H3 道氧化铜这个我没有懂，就是这个氢道这个是什么变化？你玩这里啊、哦、还是你要玩这里？玩后面，就是玩这个能量强的地方，还是玩最里面的？玩最里面的最强的，你不要玩最强的，最强的最难打开的、嗯、那你不是我你要玩最强的你就真的难打开了、哦、那玩中等的，这中等的也不好打，你就玩最后这一个，这样子。对啊，最后这个最好打开，一下就打开了、嗯、所以就像你看到的那个一下就打开了。嗯，因为我之前在学的时候我老想玩这个的，就跟你想的一样，我就想玩这个，就想玩这个，我就想玩这一个，但是玩来玩去好像我玩不开，然后我又玩这个，然后我还是玩不开、嗯、那我只能跑来玩这个。我去想办法玩了这一个上面的这个。找了更强的去挤压它，没把它挤压开。没办法挤压、啊、这个太强了，我都没办法给它打开。嗯，这是个问题。所以我还是跳过来玩这条个更容易打开。因为我之前也犯了很多错误，然后一直想着哎呀越强越好，我就整各种什么什么什么，就是那个煤。哎，你那个你114号，你是用的煤吗？你能达到114号吗、嗯啊、是吗？我不是达到114，我是在找更强的产。所以我发觉我之前就发觉不是引力磁引力产的引力，你说吗？我好像就是说这个东西可乐瓶里面就能产生了好像，但是我不知道原理哈。可乐瓶产生的这一个呀，问题是你还敢收集啊？还有个可乐瓶，密密麻麻的，不行。问题是你可乐瓶不好收集啊，你没办法收集那一个呀。这个是可乐瓶没办法的，你收集这个，但是你很难去收集，你控制不好啊，不然它就长蜘蛛网、啊、然后就把瓶口。给他搞掉了，这里也死了，所以你就通过可乐瓶然后去玩啊，去挤压它呀，挤压它，你看到了吗？三颗电极在挤压这个瓶子，每个电极的高度是不一样的，它都有不同的挤压，每个电极的电流都电压也不同，它也是在挤压这个。你可以通过不同的极，然后来控制它的引力磁力，你就可以玩星系啊，整个星系就在这个瓶子里面，你创造的不同物质不同星系都在这里。啊，那个那比方说你怎么确定它在里面产生的114呢？或者说大概在什么位置呢？我的意思是说我当时用煤找的最强的引力，因为我总想着用引力强然后系统整个的就好了，但是通过一直摸索一直学习，然后最后我选择用这一个
因为我从前的打不开呀，最前打不开，然后我就跑到用轻的呀。不过好像看现在说，你如果用这个强的这个也有风险嘛，是吧？有啊，它坍塌的时候比较危险嘛。那你要自己反复好啊，你不可能啥都不反复就去玩这个。你看，看到最大的那一个了吗？有两个，你可以创造啊，最大的那个太阳。这个你可以创造是土星啊，要不就是木星啊，都可以啊。这里这么多级，你可以玩这些级啊，通过这些级直接就可以去挤压中心的那一颗，你也可以通过中心去挤压它周围的这些级。每一个级越靠外的，你可以，你们大家可以去测试啊，越靠外的电压是怎么样，越靠里的电压又是怎么样，你都是在创造一个星系，就在这个可乐瓶里面，很简单，很好玩，一切都在里面了，弱化呀，磁场啊，然后引力呀，然后交付啊，都在里面。它的距离窄一点，宽一点，它都有不同的影响。你深一点，然后短一点，整个场都在里面。包括你里面用的金属也有不同。好吧，今天就讲这么多了，时间太晚了，不能再讲，大家先慢慢的消化一下。嗯，好的，谢谢小静，然后也谢谢今天的主讲人小叔。然后这个大家我觉得可以开下麦克风表示一下感谢，互道晚安。好，谢谢主讲人，谢谢主持人，大家晚安。非常感谢，又长知识了。谢谢主讲人，谢谢主持人，谢谢你们带给这个带来的知识。不是晕，你从灵魂上已经 RNA 上已经有这些东西，你要通过你去做的过程中，然后你思考，然后你的灵魂你的 RNA 直接就引导着你了，你一下刷的一下脑袋里面都宇宙里面的知识就是这样，但你的 RNA 已经去，哎，你没快吗？我没快，快了，快。这是额外的福利时间了，好，大家再见，结束会议。